对，今天跟你们说一下，哥，你们不要怕，我要送你们到回我那的，送到回我那的，我要帮你们名字，这些家庭总共有多少人，家乡的名牌，帮他登记好，箱，然后你找好，找好嘛，送你们回去了，你们不要急，哥，你们抽洋烟的，我们也不会抓，喏。烟灯我们拿着几个了我们不抓啊，我是缅甸人我们不抓，这个是你们是台往前都是台方的了嘛，可是你们请扔的了一个一个的说大长长不是大长提名的，我是中年的不怕中年，我婆娘我是哪个中我婆娘我是哪个中了完了是说对了特贵宾帮双亡了，我妈妇科了来归国造了凭我归地国造马下跟我老兵拿着我马上来到我平地去那后来我是中年他说我也不怕有点空了加上有十个小娃两个双胞他当时姑娘不讲话养伤想给他婆娘回来照顾小娃，中年他说不怕嘛先给他带回科那请个大会客他说你是什么时候要好的部长我是想这个公司来要不有五个小孩男人不要说了男人不要说了因为我们瓦邦一直都是多印度的嘛他说印度嘛在一点那个注意我们也说过他们了百姓那边的百姓不管那点的百姓了不要给他们来种养烟在我们的房区了嘛那你们种啥去那现在要花的了我们来算那你们钱也是损失了力气也损失了可是那我们来算呢是累可是大家都累你们跟损失了嘛可是这个以后就是不要搞了嘎如果是要搞搞我们搞别的一头啊这些别的再别的嘛嘎不要做了总的接受啊总的接受好的总的接受不怕我们不会你不会做你们什么重点呢是大花兵泰国兵给他烤的泰国兵也是来双那个是那天来双十五号的十五号两天飞机嘛十五号那天来十六号来双那么我们是有几个现在有什么问题是鲁是十四十四个蛋还有一个呢我们瓦邦这边嘛我们进度哈是啊我错了这空间我错了这空间我错了我不来了我不做了我曾经什么钱我不去了这我不做了这点我不来了我不看了那么以后嘛不要来种了嘎以后不要来种那么要种嘛种别呢种合法呢嘎种青菜啊这些别呢养鱼啊鱼头啊这些种这些嘎尤其你们有抽烟嘛这个是啊是对我们不好了吗如果是你们是这边的人是我们是哪个帮你们端啊因为你们在泰国这边嘛我们也不想理你们客了不想哪客了啊回客嘛养烟也不要去了不要吸了从这下端去了那么回客的了啊有什么了啊回客的了回客的了快快快，回去了，妈妈回去了。